安博士来给大家这个实际操作一下，让大家来怎么样在网上查找或者是来了解哈整个 SAT 的这样的一个情况。有请安博士。好的，好，那这个 SAT 的话呢，首先的话呢，烦请这个导播切换一下到咱们的这个画面啊。SAT ACT， 时间的关系的话呢，我可能今天只跟大家讲 SAT 吧，因为 SAT ACT 这两个考试，当然现在目前来说是一个并驾齐驱的这么一个情况哈，甚至在当然 SAT 的历史要比 ACT 的历史早。那但在2011年的时候呢，ACT 和 SAT 的人数已经旗鼓相当了，甚至在某些年度 ACT 的人数是超过了 SAT 哈。那么但是我今天还是以历史最悠久的这个 SAT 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那么就像上次我跟大家在分享的时候哈，我一般是找信息我要找源头，而是不是找一些第三方信息。咱们先看看这个 SAT 的这个官方网站啊， SAT 的这个官方网站，咱们看看它是这么一个情况。 SAT 的官方网站当然很简单，你搜在 Google 上随便搜一个 SAT 这三个字母，它第一个网站，它的网站叫 collegereadiness.collegeboard.org 啊，那它的俗称之前咱们讲过的叫美国大学理事会，是吧？美国大学理事会，那么这个就是它的这个考试的这个主网站哈。那这里边有各种各样的interpret your SAT score 啊，什么意思啊？如何这个几个部分，如何理解你的成绩，是吧？然后你有什么样的考试日期？然后你是这个如何发送你的 SAT 成绩啊？然后这个一些个注册的一些小建议啊，什么这些？当然，这个最主要的就是这个 SAT 了 ，SAT 的 Home 考试练习，它有各种，你注册考试之后，它有很多免费的练习题啊，如何参加考试啊？那当然，这个是一个英文的网站哈。那么我知道，观看咱们节目的很多呢是这个咱们的华人家长啊，所以呢我还找到了一个我觉得比较合适的中文的介绍哈，那就是维基百科哈，我觉得他的这个介绍可能也是很这个我可能要给你找一个中文的，怎么找中文的呢？就直接打维基百科是不是？应该是是不是打维基百科就可以啊？搜一下维基百科，哎，这儿呢，这儿呢，对，因为它也有英文的，也有中文的哈。这样的话呢，可能咱们的华人家长看着会更加的清楚哈。那么你看这里边有非常详细的介绍哈，我今天大概讲一下，但是这个呢，你看完这个的话呢，你可能就对于华人家长英文不太灵光的，你看这个它的功能、考试内容、备考成绩、历史，你看从1901版超过100年了，是吧？更名啊，什么各种这个各种各样的要求哈，外部的这些链接，那么就非常非常的详细了啊，非常非常详细了。那咱们看它的功能啊，咱们看它功能。我觉得这个是因为一般是来说维基百科还是比较权威的一个知识，有点类似于咱们国内的百度百科吧，是吧？类似于这么一个啊。那么你看美国大学委员会声称，是吧？他当然他用的就比较客观，他说在大学阶段所需的文化与写作水平，他称 SAT 检测考生分析与理解能力，这些能力是从高中里学来的，并在大学阶段继续使用啊。SAT 一般在高中第二、第三、第四年时参加。具体来说，大学委员会将 SAT 分数与高中学业成绩平均点数组合起来，可以准确预测学生在大学阶段的学习成果。这相比单独使用高中 GPA 预测大一 GPA 来说更加准确。许多不同的研究在分析，当 SAT 被纳入计算时，高中成绩与大一成绩的相关系数十分高，是吧？这就是我之前反复跟大家提过的一句话，说大学真的这么傻，说我就不要 SAT 成绩了。那不要 SAT ACT 成绩了，那我难道真的就凭一个简单的 GPA 我就能决定你能不能胜任我们学校的学习吗？对，没有这么简单嘛。对，对不对？是吧？绝对没有这么简单。那他现在讲的就是这个内容，是吧？那么 ACT 它是一个更科学化的
来判断你的能力。而且我之前跟大家讲了 GPA 这个东西，它本身每个学校甚至同一个学校不同的老师教，他给的分数的标准都不一样。那更放眼整个全美国几万所高中，他都没有一个统一的标准。虽然有一个统一的分数，是 GPA 是4是吧， AP 课是5，是有这么一个标准，但是给的尺度甚至在每具体的某一个学校里边都不统一。那我作为一个大学如何衡量这些学生？不仅仅有来自不同州的学生在申请，还有来自全世界各地的人在申请。所以这个就是我在之前跟大家反复强调的一个东西，什么？就是说你要求别人办事，你得给别人行方便。什么叫给别人行方便？让别人舒服啊，让别人舒服，那别人开心了，人就录你。怎么让别人舒服，别人开心呢？你说我有这个，我有这个，你不是，哎呀，你这发愁呢，说这人 GPA 4，那个人4，这个人 3.8，我到底录谁不录谁啊？他们这 3.8 反映出他们学术能力没有？我们学校学术很难啊。这个时候你把 SAT 往这儿一递，哎呀，你看我 SAT 还考了多少分，这就是给人方便。人家马上就做金融电子，先把你录了再说。另外几个我还得考察考察，我是不是要面试一下，我是不是再怎么处理一下，是不是再让他们再参加个什么内部测试，对不对？所以这个的话呢就是很有意思啊。那当然了，他也讲了，今天顺便也就跟他讲了 SAT 和 ACT 的区别。你看他说从历史角度上来说， SAT 在东西部比较盛行， ACT 在中西南部比较受欢迎啊。那么只有少数大学拒绝 SAT， 其实基本上现在几乎是所有的学校 SAT ACT 都是并驾的啊，并驾的。那么他一年呢大概是考7次，是吧？大家知道的，他是按学年来的，每年的10 11 12 3 5 6 8啊，这一共是考7次试啊，考7次试。那么他分考试内容分什么？它分这个reasoning test 啊、推理测试啊、批判性阅读，这个大家自己去看啊，大家搜 SAT 再加维基百科，这个信息就能出来啊。数学考什么？分多少部分？怎么考？是吧？写作这一部分已经现在不重要了啊，已经取消了基本上啊、包括 SAT 的 subject 啊、包括数学批判性阅读的最低分最高分考多长时间， subject 这个也是按需来考啊，这都是2021年有一些新的变化。备考原始分值和尺度啊，是吧？你这个分数是怎么来的，正确率百分比是多少啊，它的这个 SATAP 的对比，哎，满分36 1600，哎，你对比，有些人两个都考，那到时候我提交哪个呀，是吧？比如说是我一个是 ACT34， 那对应的这个SAT 分是多少，是吧？我两个分都考了，我递交哪个算高啊，哪个效果更好啊，这又给你一个对照表啊，也说非常是全面的啊。那么这个下边这历史您感兴趣可以自己去再关联自己再看啊。所以呢这个的话呢就是给了你一个更加详细的一个东西哈。那包括你看美国大学招生啊，是吧？所以这个你看你点开了一个这个东西之后呢，它就很多这种历史的介绍啊，有些联想，它给你很多的这些链接，是吧？那你都可以看得到啊。所以这个的话呢我觉得是很好的一个东西。还有的话呢就是这个 SAT 的这官方网站，那怎么报名呢这个你看这儿一个 sign in啊，这一个 sign in， sign in 的话呢你就是要 create account， create account 的话呢当然就是建立你的信息。你说想考这个试了，那我是什么？我是学生还是我是 education professional， 你说我啊，或者学校的 counselor， 就是说你看每年十月份的 PSAT 考试哈，基本上都是学校的 counselor 统一给学生报名的。对对啊，那么这个报名呢就是他就是用这个 educational professional 这个link 进去，我可以同时给我的很多学生报名啊，都可以。那么 I'm a student 是什么意思啊？独立报名，因为学校只帮你报一次，那剩下的怎么办？你自己去报嘛，自己去报你就得 I'm a student。 那 I'm a student 那当然你要填你的基本信息啦，姓名啊，出生年月日，性别，联系电话， email， 地址，什么这个寄送，这地址你决定要弄好了，到时候给你发报告的，是吧？然后呢联系邮箱，用户名，密码，你这些都得记住啊，是吧？你下次方便你查成绩，是吧？这些信息下边一步一步你填好地址了之后，你再点下一步的时候，它就会自动跳出来你们家附近哪里有考场，
当然你肯定是优先选你所在的学校来参加这个考试了，对，是吧？那么当然了，那有的时候比如说现在疫情经常会出现我们自己的学校考场取消了啊，那当然你可以选更远的地方，它从离你们家一个 mile 的考场到100个 mile 的甚至跨州的它都能够显示出来啊，所以这个就是疫情那有的时候会尤其是又到了冬季了有可能会取消的这种情况的话呢，那么都会是出现这种情况啊。那么所以呢这个就是说这个你可以报名。那它每年是怎么一个报法呢？它每年都是从9月份、8月份开始报下一年度的考试，也就是6月份之前算一个年度，6月份之后那八你一出来从就是8、10、11、123、5、6你就都可以报了啊，你现在就可以报明年6月份的考试。但是2022年8月份你报不了，因为你要到6月份之后，为什么？因为它是属于下个年度啊。所以的这个的考试的话呢，我认为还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对于孩子来说非常重要的一个加分项。对，那么尤其是有些孩子说哎呀我的 AP 课数量不足，或者说是我某一些课程的成绩不太理想，当然有可能是特殊原因并不能反映我真实情况的时候，所以我一直认为这个 SAT 是非常在学术方面展现你能力的一个水平。当然你要不要选这个事情，刚才我跟大家讲了，你可以先去做一个测试，包括你自己啊，包括你自己这个这个怎么说呢，你自己这个先注册完这个账号之后，它就有一些模拟练习题你可以看一看的。嗯，包括还有一个什么自我评估的方法呢，我也给推荐给大家。嗯，大家在美国经常最使用买书的方法就是 Amazon, 对不对？对。Amazon 的话呢， Amazon 进来你搜最权威的书应该是什么？ SAT Study Guide。这个呢也是家长可以给孩子买的啊，官方的学习指南，官方的学习指南2020版。那这一本书呢也是你可以这一本书也是可以你给孩子买了让孩子每天做一点。那这个我之前我跟大家说 SAT 7年级、8年级就可以考了。对。甚至我之前给大家推荐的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下校啊，甚至你申请他下校申请他上 AP 课的时候他要参考你 SAT 成绩的。嗯，是吧？所以呢尽早的让孩子把它当成一本书，甚至你说我都没上高中呢怎么样，那你可以把它当成一本工具书。所以7年级、8年级、9年级你就可以让孩子，你是自学也好或者自己感觉也好，你可以把这本书买了，我觉得是非常好的一个自我测验，里边有很多题哈，你可以自我测验你的水平和分数都是可以的啊。嗯，所以这个呢我也是给大家推荐你如何自学如何评估自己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方式啊，好吧。那么今天就和大家分享这么多哈，希望能对大家对 SAT 和 ACT 有一个更深入的一个了解和认识，谢谢大家。谢谢万博士，这个现在这个给我们每一期基本上都是干货哈，而告诉大家实际的操作，也告诉大家怎么样来寻找。我觉得就像万博士之前一直在跟我说的，教育可能是一个这个慢慢的一个过程，但是我们也希望这个我们的节目能够陪伴我们所有的同学和家长在这条路上哈，这个能够走得越来越好。今天也谢谢万博士。那么最后呢我们还是要来跟大家说一下哈，文美集团是美国最著名的华人教育的咨询辅导机构，他们在美国的洛杉矶、纽约、芝加哥等12个城市都设有服务中心，为华人提供教育的服务。那么呢他们也提供7、8年级就可以开始的美国大学申请规划服务， SAT ACT 的标化考试培训，从 K 到12年级的私校申请，还有课后的补习。那么同时呢文美集团最负盛名的就是它的导师制的服务模式啊，不同其他的这样的一个辅导机构老师会频繁变动的现象，文美集团所有的导师都是公司的合伙人级别，并且呢在文美已经工作了10年以上，他们都拥有硕士或者是博士的学历，因此呢可以非常稳定还有专业的为孩子们提供服务，相信这是很多家长在给孩子找规划机构的时候很注重的一个方面。那么此外呢文美集团也是美国总统一公奖的官方认证机构，还有众多的美国前50名牌大学的官方项目合作机构，欢迎大家扫码或者是直接搜索关注文美集团的微信公众号美国文美，及时了解最新最全的美国升学资讯。同时呢大家也可以在 YouTube 搜索节目名称美国升学直通车，查看我和万博士以往的节目内容。如果呢你想跟文美的客服互动，请在节目播出期间
间扫描屏幕左下角的文美客服二维码，或者是直接来搜索微信号文美集团的全拼音来添加。文美的咨询热线是18887890942。今天还是谢谢万博士的分享，同时也祝万博士圣诞快乐，辛苦您。谢谢主持人，谢谢大家，祝大家圣诞快乐。有任何的问题都可以留言给我们哈。文美集团美国升学者冲车在每个周五的美西时间中午一点，我们都会不见不散，下期见。